先看视频。让我们看看我们农村的火龙果有多么水嫩多汁啊！哎呀！我去，这不会是把水管咬爆了吧？该不会吃完它，把我家给淹了吧？买了9.9块啊，到手一个。这呀是一个叫无名指的粉丝艾特我测，他说测完这东西用拳头给我点赞。这拳头真的可以点赞吗？话说这拳头它也没难度吧？不会真的有人做不到吧？不但如此啊，他还让我挑战在手机上乱打4个新数字，就是我1周的零花钱，问我能接受吗？我先来试试。这根本做不到啊！话不多说，我们直接尝尝，我们直接来上一口。它的口感特别甜，它的汁水也很足，但是压根就不存在像水管爆开一样的感觉。综合水平。